好来啊，我们开放 call in， 第一位是中和陈先生，陈先你好，陈先。你好。嗨，陈先你好。主持人大，各位来宾大家好。你好。我有两点要讲哈。请说。第一点呢，就是建议民进党哈，如果说有机会立委过半的话哈，希望要修法，就是说啊，你不是长期住在台湾的啊，比如说你在大陆经营的、经商的啊，或是什么，你没有长期住在台湾。要修法说这些人不要没有选举权，因为他们长期都没有回来嘛，所以他们对台湾的政治形态、政治那个，他们根本不是很了解，而且这也是可以避免说他们受中共的威胁啊，每年就是每次大选就逼他们回来啊，就是那个，这也是保护台上的一种做法，然后像有些艺人长期在大陆发展，就是或是说。嫁到香港，嫁到大陆去，他们根本都几乎都很少回来。他们这些人，其实要修法说这些人没有选举权。好，所以说这也是保护台商啊的一个做法。好，陈先生，谢谢。啊，太不谢。来，南投吕先生，吕先生，吕先。主持人，嗨，你好。各位来宾，各位代表这个台湾的先进，大家好。嗨，你好。浩明大哥，我想请问一件事情。请说，嗨。马英九如果这次输了2016，他还敢出来挑战小英吗？当然啦，说这句话可能太早，可能太有自信。但我相信1月14号，绝对会选出台湾的第一位女总统。蔡英文。蔡英文会当选的原因，他给我们的是什么？他给了他的真心。他跟我们说，他想为我们人民做事情。要改变我们大家的生活，带领我们台湾走向更美好的4年。马英九让我感觉只是为了选举而选举，为了选举动用这些国家的机器，相信这些选民绝对会有正确的判断，绝对看腻了他的作为。那我这一阵子在那个广播电台上听到小英的竞选文宣，他说这4年过得好吗？我遇到朋友，我也时常问他说：“你这4年过得好吗？”这4年，大家可能都是撑过来的。当然，撑过来并不表示我们过得好，不过得好，可是有的人过得好，我们过得不好，我们就退步了。相信小英绝对会感动我们的。李先，你几岁啊？我36哎，36哈，也是，不好哟，贵啊不好哟，撑得过来的啦，撑得过来，好辛苦。再来4年，我们绝对会更好。好，而且我们谢谢来礁溪黄先生，黄先生，黄先，你好，黄先生。哎，洪大哥你好。你好，黄先生你好。我要甲你甲这来报告哈。唔敢嘿。伫阮沿一个声音吼。伫2000年，但我总算去个单吼，基层唔捌当家呢。哦，那足恐怖嘞！一个上海上月人吼，一个月领20000几块尔，家己去租一个陈公会、敖安会，家己开钱去做背心，迄大家我恐怖的，知无？什么人？阮做海上一个上月送货员安尼尔。替什么人做背心？替小英啊。哦，系啊，足恐怖嘞！好。陈总统2000年算2000公司嘛，无基层依然无涨价安尼呢。都家己做，家己甘愿就对啦。对，家己甘愿啊。好。啊，所以这届，阮今日我想要摕60%的选票，要超过陈总统当初摕58%的选票。好。足惊人诶，尤其阮单车，阮单车是破，涨价会惊死人。真诶啊，所以。变价啊。所以讲，阮的感觉是，阮的评估是。85%，小英绝对过。好。但是吼，立委的物件，咱讲，咱民进党要过半，实在是正啊正拼啦。因要过半，实在正立委要过半，有困难多。你讲支持小英的气氛真热，就对了。真热嘞，何里看见人定会惊死人？真的啊。是，安尼吼。系啊。好，黄先多谢吼。来，彰化陈先生，陈先生，陈先。你好，嘿。陈先生，来宾大家好。嘿，你好。将代志给你报告的。嘿，请讲。在2004年就。台湾人咧牵手为台湾228嘛吼，结果国民党那阵赶阮伫迄个3月11，因为那伫大家拢在聚会，我住伫鹿港的这体育场附近，是迄间奇怪，我
把阮孙仔二三十个同学啊，你早来接我，恁在创啊？我卖领钱啊，我恁要多领钱。因就是伫体育场一人500，嗯，哦，十外分钟，大家嘛咧聚会，所以因500领了，钱领了，大家就走去吃啊，嗯，餐厅就吃了。所以就这点，我要来讲，因即摆国民党咧发600贵啊，来放较轻松咧，即、這个讨论赞咧，好啊。我、啊、过来就是讲，即、這个刘妈妈甲即个赖妈妈，嗯，他在讲中山北路啦，迄、那个林环东路遐，哇，迄、那个林森北路遐，有啥物？刘妈妈啦，什么刘杰赖杰，这两个部长就赶快去行的嘛。嗯，假结婚真卖淫，伊专门做这种的嘛，是不是？你大家都唔敢讲，就是这种的假结婚真卖淫，刘妈妈赖妈妈嘛，对不对？嗯，哦、我大把轻松过啊，继续加入较轻松的过。多谢各位。哦，多谢。来，桃园的赖先生，赖先生，赖先生。多谢你哦，大家平安哦，大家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要讲哦，二次大战了后哦，国民党来台湾，即东山哦，拢是甲日本人哦，会在台湾财产摕去的啦。伊就是办的事哦，甲咱台湾人哦，诶，甲咱不收去的财，伊就当作伊是伊的财产，这是拢无影的啦。是。啊，台湾人哦，伊都爱团结起来，即摆即个都爱手牵手，咱就茉莉花迄款的吼，来建立台湾有一个复兴的基金，要将国民党的财产哦，改套转来咱安尼。投票到叫做这个小英，咱要给建立起，我要靠要台小英吼、咱是台湾人民的，咱叫做从社会的补助、健康的补助、义务学校的补助、营养的补助、义务老幼的补助等等，拢要对国民党的财产提来做一个复兴基金。咱台湾人民要团结起来，从这个做新政的一票到买，这个做。小英，嗯，你怎么在台湾的？好，感谢，好，屏东陈小姐，陈小姐你好。喂，大家好。嘿，你好。洪宇。嘿。我讲一个笑话，让恁笑人哈。当时1月4日对吧？哈。对。马英九哈来阮屏东啦哈。嘿嘿嘿。马祖庙家我好胜利了。对。维安人员哈，我安尼初步计估计差不多50-60岁有啦。嗯。伊也袂来到位吼，遐在咧预言啊，来爱讲吼，马英九当选啦，吼，那个没有关系哦，你既然来的，对吧吼，你有钱也爱甲大家吼问一个好者，没有开金口呢，还有好算无？我甲大家问好就对了。都没有哦，然后要求个，要照相的来，第一批照完的来，第二批。你是讲10,000人民？对对对，然后来要，要握手的拍右边。我跟他讲说我不握手，不好意思。伊为着要连任，安尼啥物奥博拢做会出來，政绩哪遐好，免说到遐紧张啦。他这一次来跟4年前真的差太多了，整个脸都绿了。真的。啊，连他也绿了。真的，他也绿掉了，真的吼。看到那一幕，我真的傻眼了。好嘞吼。好，真的。这个节总统要不要搬？是是好。那大家问一下好会安怎咯？真的太吝啬了。好，陈小姐，谢谢。来，高雄陈小姐，陈小姐你好。你好。嗨，你好，请说。哎。陈小姐，请说。喂。陈小姐，对不起哦，陈小姐，你电话不小心断掉了哈。来，台南的吴小姐，吴小姐你好。吴小姐。好。吴小姐，请说。你好，我今年30岁，我有几点想要说。好。第一是我对于现在国家机制被这样子浪费，拿来做选举操纵的工具，感到很心寒。那还有浪费钱这样子登广告，那一个国家单位做事情不够严谨散漫的态度，其实我相信台湾人是聪明的，心中都有一把尺，大家都会自己去衡量。那第二点是我昨天看小英的广告总共看了3次，那我实在觉得很感动。那里面他说我们不怕苦，但是我们痛恨不公平，痛恨不公义。其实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这就是道地台湾人的个性，我们宁愿自己多吃一点亏，多一点忍耐。但是面对台湾的未来，我呼吁大家这次一定要硬起来。看待这次的选举，我看待的是整个台湾的未来。其实全球经济不稳定，就算任何一个党当选，将来的路也很辛苦。但是这一次投票，我认为要捍卫的是我们要当一个有自主权的台湾人，这个权利不可以被放弃。我在国外居住快10年，那已经回来台湾定居4年，
那在国外的时候，我最常听到的是外国朋友问我说，你认为台湾是什么？我说台湾当然是一个国家，我们有自己的总统，我们有自己的法律制度，我们有自己的币制，我们为什么不是一个国家？外国朋友总是点点头跟我说，没有错，我也这样认为。那但是我觉得很可悲，我们今天的总统他连他自己女儿都不愿意当台湾人，那我们为什么要让他来做我们的总统？那所以对于这次的选举，对我来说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要投给一个可以捍卫我们台湾未来，我们台湾主权的一个人。那我希望将来我的后代，我的小孩，他们还是可以很骄傲的对大家说，我是一个台湾人。那最后我要跟林佳龙先生要请他加油，我是他老婆台南的堂妹，那请他加油，那大家加油，谢谢。好，吴小姐，谢谢你来。云林黄先生，黄先生，黄先啊，你好。哎，黄先生，请说。郑伯伯你好，好，我先其实我刚刚跟那位小姐一样，我也在国外差不多12年了，然后这次就是刚好放假回来。那我最近看到，我常看 TBS 的那个电台嘛，电视，然后他们也会一零全民开讲，然后前天他们在讲说周美青女士在握手，说这个代表一个人的诚意。然后总统，我觉得现在台湾的政治是完全综艺化的，你握手代表什么？握手代表你诚心诚意吗？这只是代表你在握手而已。他的心是放空的状态，他握手的时候心是放空的状态。为什么？我也在替小英拜票，然后那个有一次有一个小女孩说，为什么你头要低的那么低呢？他在指说国民党的，为什么他们头要弯的那么低呢？因为有所求嘛。他们量票的时候，我在云林比较那个地方乡下，所以说呢，他们在量票的时候，有些国民党的立委参选都好像是在哭父哭母一样。那想说你都对一个不认识的人可以这样，你对你的父母亲要怎么办？所以说我觉得亲疏有别，为了要选票能够做出这样子的那种行为，我觉得都是很不能够理解的。再来，还有我们在国外，我在美国待过，我也在日本待过。我们在国外的时候，我们一定会念到1972年尼克森的水门案的时候，那个是退休的 FBI 调查员去查对手的机密文件，但是已经是退休的东西哦，退休的人员就去做这种事情的时候，是全美国所无法容忍的。不管是共和党，不管是 Republican 还是 Democrats， 他们都绝对不会允许这种事情发生。马上一出来，绝对会有深喉咙。深喉咙是谁？副调查局长，表示说这个民主是经过多少年的累积之后才会有这种状况出现。没有人愿意再走回头路。现在很多台北，我们那些台北的同学，只有在都会的地方才可以出国留学比较多，那贫富差距差很多。我们在云林哪有办法出国留学？你有进过马英九先生有去最最最悲惨的地方去 long stay 过吗？那个地方的人民有多少人可以看到你所看到的？好，王先生，谢谢你哈，感谢你。来，嘉义的许先生，许先生，许先，你好，许先生你好。喂，许先还在吗？你好，哎，你好，许先你好。哎，我讲的对。是，把咱这个规个国家，这规个乌卡那去，小英雄敢听？咱拢无动于衷，咱你干哪当提出质疑？马英九干哪讲出来？我不知道。他说一句我不知道就可以解决了吗？哦，这是咱民进党爱去检讨的。并不是讲咱有质疑提出来，互因讲咱不。因工人不知道。许先生，你感觉爱安怎做较好？我你问我要安怎做？即摆司法要安怎做？我无法度控制司法啦。司法谁咧控制呀？是安怎司法到哪来拢唔去查？拢唔去问？是不闻不问啦。咱看着只痛心啦，是安怎台湾的民主制度的退步甲这个形啦？